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扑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630集。在我们的节目里头呢，也是有一个小小的独立栏目，就是会分享网友改造的，把魔猎人的怪物的一个形象呢，跟变形金刚的机器人呢做一个改造互动。那么今天的话呢，一样是国安小兄弟给我们改造的一款作品《凝龙魔猎人居》里头出现的怪物。说实在话，这个怪物我完全没有印象啊，如果不是。果然小兄弟分享的话呢，我还真不知道居然有这一头怪物啊！那上网看了一下，是一个双足行走、动作有点像暴龙的一个生物。然后呢，它使用了变形金刚第四集的这一款脊背龙嘲笑呢，下去做一个改模。那具体改了些什么地方的话呢，简单的给大家说一下。首先头雕呢，当然是改了很多，增加了角还有獠牙。那原本附带的可动的话呢，也都是完全保留下来的啊，嘴巴。啊，一样可以张得很大，而且它又另外还有做了一些牙齿的一个刻画。那由于这个玩具本身就旁边这个像肉膜的这个东西是它本来就有的哦，给各位看一下好了，这边拉开，所以这个嘴巴张开之后的话呢，还是比较生动的。那至于这个腿很软呢，这是属于这个模具一个很要命的一个通病了。最后就是尾巴的部分，它有做一个加长。那加长的话呢，它除了中间加了一段之外，把原本应该藏在这个尾巴腹部的这个地方的这把刀，它就直接让它变成一个尾部了。那这个也是在这个游戏里头凝龙的非常重要的攻击手段。那它的尾巴原本应该有相当好的可动性，但是呢，不幸被我给弄坏了一处地方。这个地方的这一块部件呢，是因为是多加上去的一个球关。那我把这个球关转的时候呢，可能太久没有去碰它了，这个球关太紧，导致一扭的时候呢，这个地方这个关节应声而裂。那裂开之后的话呢，里头的球关我又拿不出来，所以我暂时先把它给碾死了啊！我先把造型给固定住，那只剩下后面这一节这个部分呢，还是可以动的这一带，它这个治好了，它是直接滑出来啊！里头那一节的话是直接都断在里头了，我实在也是救不回来了。然后后面这个尾巴这一节的话也是可以转动的，那其他的话就改造了头啊，不背上的这个脊的部分做了一个修改。那这个玩具的话本身头部的可动是它。当年那个很大的卖点，它也是有保存了下来。然后呢，它增加了一个腕部，这里原本是没有球关的，它增加一个球关。但是我觉得比较细小啊，我还是不要去转动好了。那么这个脚的一个爪子的一个部分前端都点上了红色的一个涂装。那如果说你有很小比例的玩具的话呢，这样来摆上去，这个龙感觉就很大了。那我们来示范一下它的一个变形过程啊，那也是非常的简单的了啊。首先的话呢，两侧这个部件给翻下来，然后把腿的话呢给打正。那腿这个地方打正的话呢，就很快就会面临到这个模具的一个缺点，就是它的髋部关节非常的松啊。那再来的话呢，我们把这个脚趾头中间这一根啊推到前方来，推到前方这边，因为这边才是它人形的正面，推过来，朝向前方。然后呢，上半身的上下半身，主要是靠这里有一个地方有一个锁扣，但是呢我没扣上去啊，各位知道一下这里有个锁扣，前方也是这里有一块部件这里，那我们把这一块，就是前面的裆部跟后面的这个尾巴的部分都给打开之后，我们把这个人头的话呢朝这个地方转动，转动的时候呢它是有个联动的，头会伸出来，背上的这个甲胄也会有一个小小的一个联动啊，这样子，但是它已经改造过，可能有一些地方。稍微有一点被粘住的感觉，就感觉联动没有那么强啊。但是各位应该还是能够看得出来啊，它是有一些稍稍小小的一个变动的。再来的话呢，我们把这个处理这一块跟后面这一块，先把内部这一块往下面推下去，它跟前面的这个裆部这个地方是可以分开的，把它往后面推。那脚的话我们就转一下，这个脚已经松了啊，这个只要推一下就一定会松的，这个很难救啊，很难救。好，推下来之后。再把这个裆部这块给推下来，最后就怎么样？这一块部件，它直接是可以当成是背后的一个裙甲。那它后面的这个手呢？这个胳膊的话呢，你要直接摆在后面也可以了啊，你要摆在后面也可以。那我当年的话呢，我在玩第四集的那个脊背龙的时候呢，我是习惯了把它给放到这个人物的这个腰侧这里，因为我要小心一点，这个玩具我怕。经不起我再一次的折腾啊，这个可能我也是放得太久了啦啊，那太久了之后就可能会关节有一些，毕竟它已经是涂装过，那有一些地方可能会稍微有点小脆化。好，
尽管他一直跟我说啊，尽量摆没有关系啊，他是可以修理的，但我们还是于心不忍啊，这里手部转一下。那因为这个地方已经不能动了啊，所以我只好去转动其他的地方，让我的这个人物至少还能够站立啊，摆过来。最后这个手啊，龙头手就转过来，翻转180度。然后的话呢，是这里有一个手翻出来到这边。好，这个造龙头的一个造型的手就很有意思了。这个脚的话应该是要站这样。好的，那么这个就完成了它的一个变形过程。还有一个地方，这里把这个背上这个龙背转过来。好，那帅不帅气呢？当然是很帅气，而且涂装什么的比起原本的鲜红色已经好了不知道多少了。那非常可惜啊，这个地方已经断裂，没办法给各位做更好的一个活动的展示。那么这个后面给各位看一下，色彩涂得不错啊，这个很有古生物的感觉。然后造型本来这一款的一个就很优秀，头上这个红色的这个点缀我觉得神来一笔，这是有加分的。那今天的话呢，就给各位分享这一款网友改造的魔物猎人领龙，还有变形金刚第四集的这个吉贝龙互相改造的一个分享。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